小不点儿，你干啥呢？呀，捡两个猫粮渣子也吃，还不能吃猫粮呢啊！哎呦，这是干嘛呢？这来个什么什么侠，蜘蛛侠。哎呦，姐姐又来找你玩了，好玩吧？哎呀，蜘蛛侠又来了，这胖胖的蜘蛛侠挂不住，随时都有掉下去的可能。哎呦，太重了。终于远后长点肉了，在里面溜达溜达吧啊！再过两天就可以放出来了。我放出来了，小四妹老想找它玩儿，小四妹太胖了，你一压它挺沉的，然后它就叫，还想玩娃娃呢。你胖了，小胖子，干嘛呀你啊？你想找人家玩儿？这不死心呀！这，你想要你的小老鼠呢？那小老鼠是他的，平时以前是他玩的。嗯，就要你的小老鼠呀！等了半天，你家小小猫猫玩会儿吗？这是他从小玩大的，这个小老鼠给你，那个小老鼠给小猫咪玩，好不好？只要是玩的，他都特别特别喜欢。你想出来玩啦？啊，你想出来玩儿？好，玩小老鼠吧。你这又看它放出来了，哎呀，你看它胖的，它玩不到一起。哎呦呦呦！小四妹不会使劲儿的，它就是有点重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玩了。来，小四妹玩这来，那个不是小老鼠。哎，它玩这个玩这个。你玩这个，他玩那个啊，来，刀子下来跟他们玩啊，不玩，不玩拉倒。看小不点儿都小，哎呀，你别老逗他了，哎呦，他这嗓门大，又给人家下底下去了。小四妹，等他长大再跟你玩，你玩这个来，上。上来，你声东击西又从这儿爬出来了。现在太小了，再大一点就能跟小猫玩了。你又饿了吗？刚吃完饭10分钟，干嘛呀？你刚吃完10分钟，你看你大肚子，看你大肚子还横着呢，又想吃了，不能吃啊！跑一跑，跑一跑，活动活动，快来，来来来，这儿。你不会又告诉我你饿了吧？饿啊？你不饿啊？你刚吃完饭？你刚吃过啊？干嘛呀？嗯，干嘛呀？下去玩吧。